6月10日晚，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在新加坡香格里拉对话会上发表主旨演讲。这是日本首相时隔8年再次参加香格里拉对话会并发表主旨演讲。上海国际问题研究院研究员李秀实分析，岸田文雄选择今年参加香格里拉对话会并发表主旨演讲，目的性很强。今年5月底，美国总统拜登刚刚完成访日行程，期间岸田文雄向他汇报了日本强化防卫能力、大幅提升军费的计划，并获得了拜登的同意。据日媒此前透露，自民党内已经汇总草案，向政府建议拥有对敌基地攻击能力，要在5年内将日本军费提升至国内生产总值的2%。当下呢，正好是欧美日各国集中对俄罗斯的对乌军事行动施压，日本积极配合美国在亚洲造势，只要借口维护所谓的国际秩序，扩大日本在亚太地区的这个地缘政治优势。岸田要主打外交和安全牌，争取7月参院选举全胜，实现他长期执政的目的，为年底修订国家安保战略，就是推出岸田版的国家安保战略打下基础。岸田文雄的此次讲话中最引人注意的是首次提出所谓的岸田和平愿景。这项计划包括5个内容，详细论述了如何扩大日本的安全角色，从根本上增强日本自身的防卫能力。在岸田文雄演讲中，和平与自由开放是2个高频词汇，均被20余次提及。有分析认为，岸田准备在明年春天公布自由开放印太地区和平计划，这也是岸田版的日本印太战略。而此次的讲话则是对这个计划的一场预热。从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执政时期开始，原本在地缘政治学中较为冷僻的印太概念就一直在日本被炒热。因为这个印太战略的这个核心呢，主要是构建多种形式的这个军事同盟。那么日本呢，在整个美国的这个印太战略同盟体系当中呢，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环节。因为日本呢，大家都清楚它有这个侵略中国和亚洲其他国家的历史所以我们说它是有扩张的野心和这个扩张的这个传统。这个印太战略给了它这么一个机会，让它可以以这个推行印太战略为名，公开的突破这个和平宪法的限制扩军备战。不过，在涉华议题上，岸田文雄的措辞相对严谨。唯一一次提到中国是在关于核裁军的部分，岸田文雄先是渲染了一番关于俄罗斯会否动用核武器以及朝鲜核试验的威胁论，接着话锋一转，将矛头对准中国，称日本还将与有关各国携手促进美中2国就核裁军和军控问题展开对话。在谈及南海、东海和台海局势时，岸田均避免直接点名中国。在措辞方面，岸田老调重弹，再次搬出所谓的南海仲裁案，称应当对违反国际法、试图靠实力单方面改变现状的行为提高警惕。在会后的提问环节中，岸田文雄第一个问题就被问到如何处理与中国的关系。岸田文雄表示，中日关系非常重要，不只对2国，而且对地区、对世界都有重要影响。We will cooperate in a shared issue and agenda. Both of us need to make efforts to build such a relationship. 李秀实分析，日本对中国在经济上有所求。作为日本领导人，岸田文雄也不愿在涉华问题上做出太过极端的表态。此外，看在东道主新加坡以及其他东南亚国家与中国的关系都较为良好，公然指责势必引发中方强烈反应，并影响到岸田与会的效果。岸田目前的底牌之一，就是即使中日关系在军事、政治、外交领域紧张，甚至出现恶化，在经贸领域也不放弃日本产品的中国消费市场，也不要影响中国人去日本消费的市场。日本深知东盟等国不愿意在日美与中国之间选边站队，用旁敲侧击的手法打压中国，有利于减少各国对日本涉华政策的抵触心理。然而，作为日本防卫大臣的岸信夫则没有那么多顾虑。6月11日，在香格里拉对话会的第2场全会上，
岸信夫在发言中多次对华放狠话，被日媒称之为异常强硬。此前美日印澳举行领导人会谈时，中俄在日本附近举行联合军演，中国已经明确回应演习是例行性联合空中战略巡航，不针对任何国家。但岸信夫却在本次发言中以此做文章，称这两个军事强国的联合军事行动无疑会增加其他国家的关注。他还借题发挥，称台湾海峡的安全与稳定对日本和世界的安全很重要，并称中国是一个令人担忧的国家，并趁机为日本增加国防开支证明，称日本处于维护国际秩序的最前线。值得注意的是，同一天，日美韩国防部长会晤后的共同声明强调了台湾海峡和平与稳定重要性，并表明强烈反对任何片面试图改变现状、升高紧张的行动。日本共同社报道，日本防卫省表示，这是日美韩国防部长会谈首度提到台湾。此前，由于韩国方面的反对，台海等涉华议题一直没有进入相关的联合声明中。有分析认为，岸信夫在11日的对华强硬表态，是为其在12日与中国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魏凤和举行的双边会谈来争取更多的筹码。这也是2019年以来中日防长首度面对面会谈。会谈期间，岸信夫果然继续对华放狠话，表达了所谓对中国试图单方面改变东海和南海现状的担忧。据称，岸信夫提及辽宁舰在日本近海进行演习有关事宜，强烈要求中方保持克制。他还称，日本在台湾问题上的基本立场没有改变，但表示台湾海峡的和平与稳定对日本以及国际社会都至关重要。此外，岸信夫还与魏凤和就俄乌冲突等地区和国际事务交换了意见。据日媒报道，日中防长会谈原定为30分钟，但最终持续了1小时以上。